8月9日，有网友曝光了一组28年前王祖贤在北京故宫拍摄的广告照片。照片中的王祖贤气质极佳，美的不可方物。1990年6月，为了为台湾的一家公司拍摄电视机广告，王祖贤来到了北京故宫，而先前并没有人曾经能够在北京故宫拍摄广告。这样说来，王祖贤可算是第一人。这支由王祖贤拍摄的广告是由台湾新闻局批准的第一支到内地取景的广告。对于王祖贤的到来，据说当时相关方面还十分重视，还派出了2辆专车专门负责接送王祖贤及其团队。参与这支广告拍摄的阵容也不容小觑，据说分别有中国电影合作制片公司、北京电影制片厂、北京服装表演队以及北京美猴王京剧艺术团等多个单位合作拍摄了这支广告。这支广告取景于北京故宫，拍摄过程中王祖贤换了好几套服装，连造型也做了几次改变。首先看一下这组照片，王祖贤身穿一袭白色无袖连衣裙，长发披肩，十分有女人味，提起裙子来更是风情万种。对比起身后一群穿着古代服饰的群众演员，亦是有着强烈的视觉冲击感。接着王祖贤换上了一套抹胸金色束腰长裙，纱质的长裙微微飘逸，王祖贤盘起头发凝视远方，表现一种深沉感。冲这张照片上去，王祖贤的手臂还是比较多肉的，而且不加修饰，但是比起现在许多女星精修过的图，显得自然多了。这张王祖贤已在石栏改行微微蹙眉一笑的照片十分有韵味。然后王祖贤又穿上了一袭红色紧身连衣裙，还戴上了一顶红色大檐帽。本来就很有气质的王祖贤十分适合红色的装扮，一身红色显得他十分高贵。最后王祖贤换上了一套牛仔外套，牛素在当时来说算是十分新潮的元素了。穿着时尚的牛仔衣的王祖贤，在故宫充满年代气息的场景下形成强烈的对比，活脱脱就是一个不羁的摩登女郎，青春气息满满。据说拍摄完这组广告片的王祖贤因为对北京有着浓厚的兴趣，还特意去了一趟天安门广场、天安门城楼、人民大会堂、人民英雄纪念碑等著名景点，还留下了多张照片，实实在在不加任何修饰的游客照也难挡王祖贤女神的气质。王祖贤如今已经很少在娱乐圈露面了，但是她依然是许多人羡慕、永不可磨灭的女神。